阿波罗新闻网独立、敢言、新颖，放眼看世界，展望新中华。美媒习近平迟未有接班人，恐埋政变种子。留美音乐人效果事件后，陆演艺界普遍不满，演艺界两大风险。中共一意孤行，中国人将承受毁灭性打击，包括鲜血和财产。欢迎收看阿波罗网副频道，今天是美国时间5月29号星期一。请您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别忘了打开小铃铛，选全部。下面请看详细内容。美媒习近平迟未有接班人，恐埋政变种子。习近平已在2022年开启第3个总书记任期，却迟迟不愿亮出接班人的底牌。在接班人计划不明朗下，党内精英需要小心翼翼地帮助习近平维持掌控，并为他争取时间评估潜在的接班人，但保持悬念过久却可能适得其反，会疏远门生，并激怒对手，进而削弱他的地位，甚至埋下政变的种子。三立新闻网引述《华尔街日报》以纵观历史看习近平接班人之谜为题，发表评论文章。鉴于中国是世界上人口最多的国家之一，且是全球第2大经济体，还拥有强大的军队，如果21世纪的中国发生继任危机，将在国内和全球引起震动，而习近平也清楚这一点。文章提到，习近平自上而下的控制不仅压制了主动性和灵活性，也滋生了固守成规的行为和官僚作风。就连习近平自己都曾抱怨，很多事除非他直接下令干预，否则往往不会有进展。表面上这虽然实现了稳定的治理，但正如1991年苏联解体那样，一个看似坚固的政府可能脆弱得惊人。这篇文章指出，习近平以自己为中心重塑中共的做法，可能已让他成为这一进程中最薄弱的一环。像习近平般的专制统治者倾向选择他们信任的接班人，以维护他们的利益及政治遗产，即使自己卸任后也是如此。但从历史经验来说，往往事与愿违。如今，中共虽规定禁止领导干部终身任职，但2022年党内一致支持习近平获得第3个中共总书记任期，让这些规定形同虚设，而个人集权和个人崇拜在习近平身上得到了充分体现。文章认为，习近平接班人计划中的一个重要因素是，他认为需要多少时间实现自己的目标。至于人选，很多人都在关注他的60后亲信，但习近平也有可能选择跳过60后官员，从更年轻的官员中发掘潜在接班人，且因任期不受限制，习近平可根据自己的需要决定花多久时间选定接班人。这篇文章指出，据一位与2名政府情报官员讨论过习近平健康问题的研究人员说，在习近平2018年废除国家主席任期之后，外国情报机构加大了研究习近平健康状况的力度，这在中国是被严密守护的国家机密。若习近平突然离任，无论是去世、生病或辞职，都没有可遵循的明确程序，也几乎没有先例。如果没有一名得到党内精英广泛支持的指定继任者，在习近平突然离任的情况下，遴选继任者的过程可能会充满政治纷争。留美音乐人效果事件后，陆演艺界普遍不满，演艺界两大风险。效果文化公司旗下的脱口秀演员李浩石因一句调侃被立案调查，令演艺界战战兢兢，大有文革再来之势。音乐人李浩洋认为，中国演艺圈对此打压事件普遍不满，虽然不敢说出来，但背后肯定痛骂中共。来自东北沈阳，1998年出生的李浩洋是一名电贝斯演奏者，今年3月去美国留学。李浩洋对大纪元表示，效果公司事件其实对中国的演艺行业敲响了很大的警钟。接下来中国的环境可能就像朝鲜一样，所有媒体行业演艺人员只有一个声音，只能歌颂共产党。他说，文艺界讲艺术来源于生活，又高于生活，而脱口秀就像摇滚乐一样，是对现实生活的宣泄，本质是启发人们思考。但中国是没有言论自由的国家，你想去宣泄怎么可能？
他根本不允许你有任何不同的声音，也不允许你质疑他，更不可能允许你通过艺术手段去唤醒民众。李浩洋总结说，中国演艺界有2大风险，一是不小心说错话，还有就是不小心得罪人，这也是我想逃离中国的一个原因。他说，就像李浩石，你不知道哪句话，你会被扣上口袋罪啊，确实风险很大。据他了解，国内电视媒体的选秀节目都有党政关系和红色资本大佬在背后运作，选手上台前要选一个导师，还要签下形同卖身契的合同，为公司工作多年，为其赚钱，如果不签约，你的视频就播不出去。他说，甚至那些表面上看上去临时互动的节目，也都是在上台前就约好细节的表演，包括每句话、每个表情都是安排好的。基本上，你所有在电视上看见的女明星，全都是政界大佬和那些资本家的玩物或情妇。李浩洋说，你想要不然他怎么上位的呢？中国会演戏又长得好看的人那么多，凭什么要你去呢？中共一意孤行，中国人将承受毁灭性打击，包括鲜血和财产。近期，中共抛出了4线作战的文章。大纪元军事评论员沈周撰文说，该文章有意为台海开战降温，中共领导人应该也看到了巨大的风险，当然关心的是自己的命，而不是老百姓的命。据传，大陆网上民意测验表明，只有1%的人愿意参战。实际上，若中共盲目开战，很多人无论是否愿意参战，都可能成为直接受害者。美军印太司令阿基里诺警告中共领导人，如果决定投入这场战争，将对人民造成毁灭性的打击，包括鲜血和财产。沈周说，中共领导人从来都不在乎人民的鲜血，中共每天都在升起血旗，若中共在乎人民的鲜血，就不会发动内战夺权，也不会盲目参加朝鲜战争，无视近100万士兵的伤亡。阿基里诺的话等于提前透露了美军空袭的大概范围，中共任何军事设施或基地附近的地区都可能成为美军空袭的目标，包括中共陆军基地、指挥机关所在地、火箭军营地、各类机场、各类军事港口、军火库、军事运输枢纽、军工企业、军事研究单位、航天基地等，还可能包括大型油库、电站、变电站等。在这些地方工作或周边居住的人都可能有生命危险。近日，美国指控中共对关岛基地设施进行网络攻击，这也应该是中共在台海开战的前奏之一。美国将提前防范，还会帮助台湾进行防范，如同在俄乌战争前帮助乌克兰抵御俄罗斯的网络攻击一样，美国及其盟友还可能联手封锁中共的网络系统，发起反击，也可能直接空袭主要的中共网络部队节点。大量中共的军民融合项目估计也会被包括在内。凡是参加类似军民融合项目的人，同样会陷入危险。感谢您的支持和赞助，请您点赞、转发和留言，也请您订阅并传播我们的频道。我们也在干净世界开了频道，欢迎您在干净世界订阅我们，链接在视频的描述中。再会。